记者许国珍台中报道，李姓男子开车自嗨，除摇下车窗，在车内拉 K， 还将电子乐开到最大声，招摇过街的后果就是被警方盯上拦查。他因车内及身上藏毒，心虚弃车逃逸，狂奔跑给警察追，结果跑了1公里左右，就被平日参加马拉松活动的许姓巡佐追上。只见许元脸不红气不喘，游刃有余。反倒是年轻的李楠跑得气喘吁吁，当街就摆。台中市第四分局大墩派出所巡佐许文琪、警员陈延新及陈白瑞日前执行便衣勤务，巡经南屯区大墩东街口，发现一辆白色自小客车驾驶座车窗摇下，传出巨大音乐声呼啸而过。由于太招摇，马上引起警方注意，追上拦查。灵敏嗅觉立马闻到车内飘出的浓臭异味，警方直觉有异心，上前表明身份并出示证件，询问27岁的李姓驾驶为何车内有难闻的塑胶味。此时李楠一时心虚，打开车门拔腿狂奔，许元楚通报警网支援拦截，一路从大墩东街追到大墩三街，双方追逐约1公里路程，李楠跑得气喘吁吁。因陈元平日喜爱参加马拉松活动，是马拉松好手，游刃有余，脸不红气不喘，成功将李楠拦下。警方问他，你到底跑什么？台语，李楠沉默不语。远景见他裤子右侧口袋鼓鼓的，问他裤袋中有何物，他见无法遮掩，只得将一包 K 他命拿出。远景随后又在车内驾驶座方向盘下方再查货内有 K 他命气包的 Hello Kitty 布袋，李楠坦认持有并吸食 K 毒，供称表示当时已准备返家，没想到因音乐声过大引起远景侧目，才让车内及身上的毒品露馅。警方则在讯后将全案依毒品罪嫌送办。